来过吗？没来过9岁了， ，9岁了。哪里不舒服啊？他就是支原体嘛好了，但现在感觉好像就偶尔还会就咳那么1、2下。然后昨天是给他吃肉了，我就感觉今天好像又生痰了。然后后来检来，查拿手。有点肺炎，咳嗽了，有痰吗？有痰就是有痰，但咳的倒不是很剧烈，就是这样。痰多。还有痰是吧？鱼生火，肉生痰。摘口罩，我看舌头。好嘞。爱发脾气。啊，是。专注力差。吃饭挑食。对，特别挑食，吃饭睡觉不踏实。不踏实。嘴里有异味儿。有。大便开头有点干。对。每天有大便啊？好像这段时间不好。不好。不好。几天一次？2天一次，然后就是特别臭。您看他那个肺还有事儿吗？肺火，中医说就是肺火，西医说就是有炎症了。然后尽量多吃点青菜，少给他肉食和糖类的。肉排骨汤也不能喝是吧？我们这3周了，一点肉没吃，就昨天我说吃一点吧，他感觉今天又有痰了，还是得再缓一缓。你就给他吃的清淡素。清淡哈，行。对，这是最关键的。